我就要有9位，所以这个 overhead 这么大，跟饭店一样，喜来登饭店一盖300个房间，一个客人来，你冷气要不要开？要嘛，你整个大楼冷气都要开嘛，一样道理嘛。所以整个大楼冷气都要开，哦，打扫的也要嘛，这些都要。所以我说我只要一个客人，我最少要9个人在里面。所以我现在又有9个人在里面，那我客人还不到很多，哦，所以我这个让大家知道要这个24小时轮班的，过年都不休假哦，过年不休假，因为他们就是做2休2，做2休2，做2休2，他们跟大家不一样。这样成本会不会很高？会，但是没有办法，这就要投下去，你不能说我只有一个，那万一这个人是上厕所。突然有什么事情，那电话进来怎么办？那阿嬷打到那边，而且他付钱的哦，家属可以告到啊，万一他挂掉了，啊，那你惨了，你的董事长要抓去关了。所以拜托，你还是给我2位、4位，成本高一点没关系，安全最重要，一样跟食品一样，成本高一点没关系，要吃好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应该是这样嘛，我们做事情要良心嘛。提到那个就真的很没有良心，我也吃了蛮多。地沟油、缩水油的哈，对啊，就是说很多事情不能光靠成本考虑啊。为了成本，那我就一般一个人可以啊，我就变成4个人就好了。但是万一这个人，万一电话进来，这个人刚好有事情出去，然后10分钟再回来，那个阿嬷倒在那边，然后没有人求救无门，结果他是付钱的哦，他家属会告到你受不了。所以怎么办？就是9位。第一个，电话进来一定有人接，我们要求是这样，哦，然后再来，万一停电怎么办？新竹经常会停电啊，停电一个阿嬷按下去，那你不能说啊这个是台电的事，跟我无关，不行，哦，所以我这一台里面呢有 UPS， 我这一台里面有电池。停电我可以撑15个小时，我最少你一停电我撑15个小时。你停电，你只要按，我都15个小时之内我都 OK。这样，那你超过15个小时，那真的就不是我的问题，那台电的问题了。你可以跟家属讲，台电停15个小时那是大事情了，那除了921地震才会停15个小时嘛，所以你就不能怪我了。哦，我们该注意的地方我们都注意到，所以停电你知道。所以你看哦，我们经常突然。而且停电哦，我的中心就知道，我们有这个机制，停电我就知道，好，然后呢，电话线呢拔掉我也知道，因为我们要经常 monitor 这台状况，电话线拔掉。我们有一次台中有个状况，不通，那阿嬷说不通，我们去看。电话线被老鼠咬断，电源线被老鼠咬断，我们看到老鼠咬的痕迹，断掉，我们那个 adapter 啊，所以只要没电我就知道，电话不通我也知道，只要这个地方没电，我们会 monitor， 因为我们虽然15个小时，万一它停电超过8个小时、9个小时，我们要去追，因为电池剩下7、8个小时了，我们要去了解到状况怎么样。有一些是孙子回来，插头拔掉，插的那个电，打完以后忘了再插回去。那这个我们都会知道，所以各种做这个东西，各种状况都要考虑。然后这里血压、血糖上传，这远距照护模式在这里。那我们用电话线，你说为什么不用网路线？很多阿公阿嬷家里都是没有网路线的，只有电话线没有网路线，因为远距照护嘛，年纪要大的，70、80岁、80、90岁，这些人家里大部分都没有网路线，所以电话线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电话线是最稳，停电以后电话线还是通的。你的网路线你看看，一停电，你网路全部挂掉。你的那个 ADSL， 你的 WiFi 全部没有了，没电了，都不能动了。
但是你停电的时候，你用电信局给你带的电话机，保证还可以通电话。但是你去外面买的那个要充电那个是不行的，因为它本身是没电。但是电信局是有电的，这条是有电的，所以你用电信局给你那个最原始的电话机，保证停电的时候电话照通。所以停电电话机通的。那我这台呢还可以撑15个小时。那电信局的电是通的，所以 OK。所以我为什么用电话线？老人家没有网路线。第二个，停电的时候我电话线是通的，救命用的。好，这是整个 model 是这样。好，那这个当然台湾高龄化社会不用讲了啊，大家都知道，2025年有480万人65岁以上。好，我现在是60岁，哦，还不到这里，但是2025年我就在这里了。哦，郑教授可能还不到这里。差不多。2025年65岁，480万。好，那统计一般老人家1/3跟子女是分开来住。好，那一半呢是跟子女住在一起，跟子女住在一起。那加起来呢就是5/6。那1/6呢，不跟子女住又不跟子女住，哦，分开来又跟子女住了5/6。那1/6呢，住安养中心，哦，或躺在中风了，在各医院这样，那大概是这样。所以1/3没跟子女住在一起，而且这个比例会越来越高。我跟我儿子讲，我将来不会跟他住在一起，大家生活习惯不一样，哦，大家生活习惯不一样，哦，你住你的，我住我的，以后一定是这样。而且我们这个时代生2个，我父母亲那个时代生6个，有人生7个、8个，当然可以拨1个跟父母亲住。我们才2个，我2个，一个在美国，一个在台湾，还好我叫他回来台湾，不然都不在台湾，那我年纪大了，记住，年纪大就很多问题了，行动不便，记忆力衰退，哦，身体状况不好，需要人家照顾，远距照顾。那你可以有钱人可以请特别护士啊，我请一个人来20小时来照顾我，很贵啊！你请个特别护士多少钱？在你家里1个月10几万。我一个同学是华信医疗董事长，他请了一个特别护士照顾他爸爸，1个月20几万，他请比较好的20几万1个月，付得起吗？付不起吗？那远距呢？远距因为我的 call center， 我现在9个人，对不对？我现在的 call center是9个人，我可以照顾到好几千人。当然现在1个我也要9个人，2个我也是9个，3个我也是9个，100个我也是9个，1000个我也是9个，哦，5000个我也是9个，哦，可能到某个地步我再加1个，这样，哦，所以5000个我9个人，我的9个人的薪水被5000个人分摊，就下来了，就会下来，哦，所以远距照顾成本会下降，因为他一个团队9个人可以照顾好几千人，那你成本就降低。哦，不是1个照顾你1个，那你1个月给我20几万，我当然愿意啊。白天晚上都照顾你。哦，他可能白天1班，晚上1班，然后在中间再请假再找别人来，反正他1个月就付掉20几万特别护士的费用。然后再来呢，75岁以上，像目前有123万人哈。那老人家呢，有多重慢性病，老人家。高血压、糖尿病，60%都有高血压。然后呢，老人家很容易跌倒。为什么容易跌倒？有时候走着被电话来了，赶快去接，跌倒，绊倒。然后呢，有的是昨天晚上失眠，吃了安眠药，然后起来还是药效呢，还是有一点，然后走，因为那嘣就跌下去了。哦，所以老人家跌倒机会很高，而且一般来讲跌倒呢，爬不起来。骨折、骨质疏松，你们现在还早，以后等你70、80岁你就知道骨质疏松那个问题又跑出来了。跌倒、骨折，爬不起来，就算电话在那边你也爬不过去，你爬不过去。然后中风几率有6到7%，跌倒几率有25到30%，所以加起来呢有30%哦。老人如果独居的话，发生跌倒、中风、晕眩，几率30%。一个老人
一辈子30%会出现这些状况。那如果那个时候没有人在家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或子女在国外，或子女在新竹上班，父母亲在彰化、台中，怎么办？就很麻烦了。等你知道来不及，等隔壁的知道来不及。所以几率30%哦，很高，真的很高。你出国坐飞机会不会保险？保个意外险，万一飞机掉下来啊，就有保险嘛。那请问飞机掉下来几率多少？几千万分之一，几千万，你做几千万次才碰到一次，这个呢是1/30哦，这几率非常高。所以远距照顾就有这个市场。平常照顾健康，紧急的时候呢可以立刻帮你送医，这个是远距照顾，它有这个市场面这个需求。老人家越来越多，老人家独居，不跟子女住在一起，或者子女在附近开车10几分钟。像我现在我住在高公路，我岳父住在东大路，都去那边开车20分钟。那我帮他加入我们的服务，我很安心，我很安心，我到哪里都 OK， 反正什么事我们护理中心 take care， 送医，刚做什么事情他都可以 take care。所以平常有人照顾健康，紧急的时候可以立刻送医，不是很好吗？那要花多少钱？这种服务要花多少钱？我刚讲特别服务是24万，这个服务要花多少钱？你市场调查一下，你要多少钱？啊？一个月2、3千。那你呢？几万块吧。一个月几万块，哇，太贵了，太贵了。一个月多少？3000。我们一个月最低的666，一个月660，一年8000块，8000到2万，一年，我讲了一年，8000到2万，各种不同的服务都有。我不要24万了，不要20几万，但是我可以照顾你。你说请个特别护士，那你也很麻烦，那经常跟在你旁边，比如说夏天在家里穿个短裤都很不方便，对不对？穿个汗衫、内衣都不方便，对。那远距照顾呢？你平常怎么穿，没有人管你，你有事按下去，我就来服务；你不按，我就不给你，我就不会烦你，就这样。然后费用很低，一年8000块。这个是我，再来，老人问题很多啊，中风啊，身体问题，还有忧郁、孤独。我们有个客户他每天早上起来运动之前都按一下，跟我们的护理师呢讲一下，我起来了，我要出去运动啦，今天是谁值班啦？因为他子女都在国外，孤单，没有人跟他聊天。所以每天出门前就按一下，跟我们聊个2分钟，所以他知道，他也知道我们里面，你认识黄小姐吗？你认识杨小姐吗？他也很高兴。孤单，你们现在还不知道，你们都年轻，等你们年纪大你就知道孤单。像我岳父92岁，他同一辈都去走光了，他能够跟谁聊天？蒋宋美龄活到110几岁了。他那一辈人都走光了，他跟谁聊天？跟孙女吗？那孙女也不太理他。孤单、无聊、寂寞，排解寂寞。所以老人问题很多，心理上的问题，那老人自杀防治啊，老人忧郁症，忧郁症在老人里面有40%忧郁症，40%忧郁症，老人家不要小看。为什么忧郁？年纪大，身体不好。然后怪子女不孝，然后怪身上没钱，然后怪身体不好，又